就是黑或白，我不喜欢男生你知道搞暧昧，对，或者不清不楚。我刚刚稍微翻了一下白眼，有有吗？所以呢，这首歌就是在讲这个，别再三心，我们清楚一点，花言巧语早已不愿意，偷偷摸摸快处理感情，爱恨转移，你也很死心，一百六十次开一个锁，认定了就付出无所。